欢迎回来。看了这么多美美的三文鱼照片，是不是也很想做来吃呢？今天我们来做香橙烤三文鱼吧，希望大家喜欢。这个食谱是因为我忘了添购柠檬，所以找到这个食谱于试试做，一吃就爱上了，真的很美味。赶紧关注我的频道，顺手收藏食谱了，不然还真怕你找不到我了。材料有三文鱼、橙子和蒜末。一粒橙子切片，另一粒挤出橙汁备用。三文鱼擦干水分，烤盘铺上铝箔纸，淋上橄榄油，放三文鱼开始调味。一茶匙盐，撒上手磨黑胡椒粒，一茶匙蒜末，一小片牛油调味。橙子铺在鱼底部，应该先放橙子，刚刚忘了，哈哈。橙子铺在鱼片上，给鱼片做面膜，哈哈。橙汁过筛，淋在三文鱼上。像这样就可以了。三文鱼烤20分钟左右就可以了。三文鱼烤好了，很漂亮吧？三文鱼这样烤嫩滑多汁，还有香橙的味道，很香，很好吃哦。由于含有脂肪酸和维生素 A， 鲑鱼对皮肤有益，这些健康脂肪可改善皮肤质量和健康。 Omega 3脂肪酸与鲑鱼中的类胡萝卜素、抗氧化剂虾青素协同作用，可大大减少导致衰老的自由基损伤。至于吃多少鱼，每周至少吃2份鲑鱼就能满足你的 Omega 3脂肪酸需求。鲑鱼富含长链 Omega 3脂肪酸，这种脂肪酸已被证明可以减少炎症，降低血压和降低疾病风险因素。鲑鱼也是欧米伽3脂肪酸的极佳来源，而欧米伽3脂肪酸是头发健康的关键营养素。一项研究显示，大多数服用欧米伽3和其他补充剂的女性报告脱发减少，头发直径和头发密度也有所改善。
鲑鱼是身体构建肌肉、骨骼和软骨所需的蛋白质的重要来源。这种蛋白质有助于在减肥的同时保持肌肉质量，并保持健康的代谢率和骨密度。鲑鱼有几种，但它们都以粉橙色而闻名。新鲜的鲑鱼肉质紧实，按压时肉质应有弹性，如果肉质糊状或粘稠，则鲑鱼已变质。是的，孕妇可以吃鲑鱼和其他低汞鱼，许多美国人吃的鱼不够，然而 FDA 建议每周吃8到12盎司低汞鱼，这相当于每周吃2到3份鱼，可以代替其他类型的蛋白质食用。对了，如果您在寻找海鲜和鱼食谱，欢迎到我的频道看看吧，那里目前有200多个美味海鲜和鱼食谱哦。喜欢烹饪的朋友不妨考虑关注我的频道，有更多美味食谱哦。我喜欢简单食谱，因为我相信美味的食物也一定要简单，可以快速完成，毕竟每天的事情已经这么多了，对吗？我的频道有3000多个食谱，一定有您喜欢的食谱哦。不懂要煮什么，就翻一翻看看找灵感吧。我每日都会上传双语视频食谱分享给大家，中午是中文视频，晚上8点半为英语版本。欢迎大家关注收藏食谱，记得要关注我的频道，那么就不怕找不到我了。我每天都会分享美味食谱，不要错过了。谢谢观看，我们下一个视频不见不散了。